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麦麦地长麦豆子，今年29岁，我是少儿帮乡少儿帮村民，我自己当老板，我们团镇里边开服装店，现在春节来了，那个团镇太漂亮，看一看，团镇4A 集聚点，玩的人这么多，我们生意太好，看我们店看一看，这是我们店员，他名字阿布莱蒂艾丽，在这地方上水，在这儿手表。那个比方鞋子，那个外套，那个 T 恤、裤子，这么多，好漂亮吗？我们一个月薪金2000块钱，夏天那个5000块钱的。这件衣服有没有别的颜色？有这个衣服的两个颜色，有那个咖啡色，这个颜色就两个颜色。我感觉的这个好看吧，这个试一下吧，这个好看，你感觉？可以。这个是多少钱？这些是300多，这些金皮色、金牛皮，你试一下吧，这个好看。我这个店2019年9月开的，刚开的时候因为资金不够，我差一点就放弃了。工作队和村干部知道了我的情况后，就主动找到我，鼓励我自己创业。在他们的帮助下，我申请办理了3万块钱贷款，而且3年没有利息，我的资金问题解决了，服装店也开出来了。第一个月我卖了18000块钱，我特别开心，也更加有信心了。感谢工作队村干部，现在生活条件越来越好，除了送异地进货，网上进货也方便。快过年了，为了迎接春节，我的货提前准备好了，打算春节的时候钱多一点挣。今年我好好干，早点贷款还完，然后明年再开一家店，挣更多的钱。